你知道肠粉的由来吗？曾经有一说，跟纪晓岚来到了广州，然后呢，纪晓岚推荐乾隆说，这里有一个美食叫做龙肝瓷，然后推荐乾隆来去吃吃看。不过呢，这时候纪晓岚就呈上了这个东西，就说不出看的名称，然后乾隆也看一看，研究了半天也说不出来这个名称叫什么。不过呢，就觉得这个东西很像猪肠，所以就叫它猪肠粉。后世的人就也简称为肠粉。不过其实，乾隆是没有去过广州。实际上，在1930年，诞生在广州的西关那边，最早的肠粉小贩，他只是把米酱倒在光滑的窝篮上蒸，之后的人们就简称为肠粉。后世的人也开始在肠粉里面加东加西啊，什么鸡蛋啊、青菜啊、牛肉、猪肉、虾仁，然后再加上一些酱汁。我是摄影出身，欢迎奥米一起探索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